Azadela Mubushi. Hey. 焊工在墙上打钻，发出刺耳的噪声。萨米和哈米德玩不下去了，赶紧溜走。萨米跑去给母牛喂饲料，米娜混合好放在地面上，全部被萨米喂给了奶牛，它们就不会被饿到了。焊工在墙壁上固定好螺丝，铁门就能固定在上面。维尔德做事的时候还是非常积极的，对得起他这个工资。有人在喊焊工，可能同时在兼顾着挤奶站的一些事情。维尔德直接跑着过去，然后又跑回来继续工作。帕里亚哭了起来，他应该是想要睡觉了。维尔德把铁门固定在墙上，这铁门也是标准定做，适合给小牛头喂。到了中午，萨米换上校服去读书，焊工很麻利地将几扇门都安装上去。他的主要功夫在于焊接铁门，安装倒是不费什么事。焊工试了一下，能够正常开关，代表着牛犊区就建好了。米娜可以把更多的奶牛带回家，通过出售奶牛来赚取收益。Mom, begon? 네. خونتون برن چه بدهید؟ 네. نه برو او درس بسید 米娜中午准备了2条鱼，午餐很值得期待。哈米德说自己会背波斯字母，阿扎达学习的时候，他就在一边偷学，学习进度都赶上姐姐了。帕里亚有一些咳嗽，米娜也应该带他去看看医生。Ay. Oh. Şöyle. Bu öğretisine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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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Peki bu kitap oluyor. Beş ayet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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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米德学习的时候是很认真的，眼神里透露出智慧的光芒。他按着字母表顺序读下来，证明了自己的实力。阿扎达放学回来了，大姐在学习方面还是这些弟弟的榜样。Azadela Mubushi. Tabii. Allah pemers nuri? Ha, fazla kadar oldu. Ha, onu şey. لا أسامة ميسون خلينا على كلام داخل 哈米德向妈妈告状，阿扎达在玩手机，他把妈妈的话听进去了，自己很少玩手机游戏，也在监督着哥哥姐姐。米娜和阿扎达证实了，大姐在完成学校布置的网络作业，所以很多时候看着她拿手机，其实是在学习。米娜切了洋葱，塞进鱼的肚子里，达到去腥的效果。鱼腌制一段时间，米娜先去准备木炭，要烹饪烤鱼。昨天在大号自然纪录片中分享了皮亚一家人的日常生活，和他们一对比，米娜在生活品质方面还是远高于他们的。只不过这一切都是米娜一个人打造出来的。米娜点燃木炭，让它燃烧一会。阿扎达上学肚子饿，拿了一些面饼出来，姐弟2个开小灶，先吃起来。
阿扎达是会照顾弟弟的，先把酸奶给弟弟，然后才自己吃。米娜煮上米饭，有肉食的时候，一般都会煮米饭来搭配。鱼已经腌制好，把洋葱拿掉，撒上一点盐巴，还有其他的佐料调味，涂抹均匀，把架子夹好，放在木炭上烤就行了。帕里亚穿着一只鞋子，和哥哥分享零食。哈米德和爷爷奶奶不亲，和零食倒是很亲的，都亲到嘴里去了。木炭已经燃烧了一段时间，让木炭进入充分燃烧状态，这才是做好烧烤的核心。木炭点燃初期会释放水分、木焦油等杂质，直接烤会让食物吸异味变黑。初期木炭明火多，容易烤焦食物表面，充分燃烧后只剩红热炭块，烧烤更温和均匀。此时木炭会变成红热状态，温度均匀且足够高，能快速烤熟食物，还能形成美拉德反应，提升风味。我喝别的第二人。米娜现在很放心帕里亚，哥哥姐姐都会专心照顾她，而且小妹一个人也能够独立得很好。一段时间后，米娜把鱼烤好，将表面的炭质刮掉，里面的肉质金黄，非常的诱人。米娜在烹饪方面已经达到大厨级别了。妈咪，看到人家有什么呢？我不是。一瓢什么呢？一瓢。妈。帕里亚溜进厨房，和妈妈讨要烤鱼，反正有吃的，都要先向帕里亚交税。两个小不点守着妈妈，就能近水楼台先吃鱼。不过米娜忙着给焊工准备食物，她很快就把铁门安装好，今天又能够提前下班了。小哈拿了一个装东西的袋子，询问妈妈是否有用，没用就给她做玩具了。我搞的上面的种，我上面，妈是没的。帕里亚咳嗽的情况还是有些严重的，米娜一直拖着没时间去，也是希望靠孩子的免疫力撑过去。一般小病都会挨到自然好，一生病就吃药，对孩子也不好。米娜把食物端给维尔德，他还在加工最后一道门。米娜喊他休息，自己提供的员工餐绝对是雇主里面最丰富的。你家人